我的妈呀！你们俩走过来的时候都好有范儿哦。这谁不聊谁，很有气质的就走过来。请介绍一下自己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叫刘畅，今天你就是传说中的刘畅。你跟朱天诺是什么关系？我是他的前任女朋友。好，这下确认了，就是你在电话里告诉他说，去查查你的男朋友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是。为什么要这样？ 这就是我今天来的目的，我就是想让他知道，他所谓的未婚夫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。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其实有些事儿，他根本就不知道。其实我不是他的前女友，我是他的前前女友。前前女友，在我之前我知道的，他就还有两个女朋友，在你之前还有一个女朋友，这些你都不知道吧？ 你这么就业数量不承认吗？你也是前任，我是想告诉你，他是怎样一个人，难道不明白吗？我之前让你查他朋友是不是什么都不跟你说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朱天诺他不让他们说。其实我早就想站在这儿把这些事告诉你了，他都不让我见你。我知道你们快结婚了，可能你还不知道，我们那时候也要结婚了，我们也装修了房子，我们连婚纱照都拍了，你知道吗？ 但最后还是分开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在跟我就要结婚的时候，他在外面竟然还有别的女人，你能容忍吗？这种人你还敢嫁给他吗？我为什么要相信你呀？我俩认识吗？因为我说的是事实啊！就算天诺今天站在这儿，他也不能否认这些事实。这都是你说的。如果你真那么相信他，你今天为什么还来到这个舞台呢？你不就是想知道他的过去吗？现在我告诉你了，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你为什么不相信呢？ 你知不知道这些经纪人都是我拿生命换来的？我真是服了这些女人了，她们的聊天方式总是容易把问题老跑偏，就聊到别的地方去。我来问两下，可以吗？你们俩调换个位置可以吗？我问你几个问题。你刚才说天诺之前跟你也差点快要结婚了，是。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其实，那时候我们是父母介绍认识的。 父母对我们都挺满意的，我们交往了半年多，就准备结婚了。那时候天佑对我特别好，什么都听我的。后来怎么发现不对劲了？就是我那天在卧室里收拾东西，他在外边打着电话就进客厅了。他好像是给一个女的打电话，因为我听他说，他说他跟我结这婚特别窝囊。 要不是他爸妈逼他，根本就不会给我结这个婚。他从来都没有喜欢过我，从来都没有爱过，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娶我。他还说，就算跟我结这个婚，他也不会跟那女的断了联系。他不知道你在卧室里。他不知道，我当时头脑一懵，我不知道怎么办。我后来怎么也想不通，我当时想我愿意为他做所有的事儿，只要他能回头。但是我咽不下那口气，我想听他给我解释，他就是不说。 所以我就一气之下跟他分手了。你对他说的这段你信吗？主要是听他那么说，我挺同情他的。但是他说这个人完全跟我印象里天诺根本都不一样。你印象当中天诺是什么呢？印象中天诺对我特别好。我都了解他这么久了，你呢？你才不会跟他处了一年，你就这么相信他吗？稍微歇一会儿，稍微平静一下，平静一下。这恰恰印证了那句话：这两个人在一起时而互相同情。 时而互相诋毁，两个女人在一起不是故事就是事故。我其实谁也不相信，我想听这个天诺出来，他做何解释？每一个人他谁没有历史啊？我有很多前女友，这很正常。但是他没，<笑>不是我说真的，一个人不能无耻到这种地步。但是我想要说的是，他喜欢谁，他跟每一个人相处的感觉是不一样的，并不代表说我今天对他这些都是假的，曾经对你那些都是真的。 只要我不在同时脚踏两只船的前提下，我单方面的跟任何人交往，只要不结婚，那如果你不是同时脚踏两只船，你是在短时间之内两只脚跳来跳去呢？这叫什么呢？这个叫他内心摇摆不定，这也是他真诚的表现。不是脚都踏上去了，还摇摆不定呢？但是很明显的是，他和前女友已经没有关系了。但他们还联系啊？他只是为了提醒现女友说他。